欢迎颁奖嘉宾时尚集团副总裁王怡女士上台，掌声有请。好的，谢谢，谢谢王怡女士，王怡女士，谢谢。来，三位，感言。来，赵琳。很开心能够来到时尚芭莎的派对，也很感谢时尚芭莎给我这个荣誉，也很感谢很多喜欢我的人。希望大家能玩得开心，也祝愿芭莎能够越来越好。好，来李倩。非常感谢时尚芭莎，也非常感谢给予我这份荣誉。我也很开心今天来到现场，遇到这么多很好的朋友。那我能做的就是继续做好演员的本职工作，带给大家更多更好的戏和角色。谢谢。杨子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子，今天超级开心，碰到了这么多好朋友，还有酒喝。我希望大家每一天都可以更加开心，更加幸福，加油！谢谢。好的，谢谢。所以杨子，你是给我们透露了个信息，刚才乐队的朋友上台只是没有把酒杯放下，其实我们在这主持的时候，你们一直在喝，对不对？我刚才后台看有香槟，然后放在那，我就自己喝了一瓶。太好，不着急，等一下一起喝。好不好？来，再次把掌声送给赵丽颖、李现、杨子，祝贺三位。下面又是和音乐有关的奖。